鬼了！哎呀，见鬼了！厉害了，见鬼了！让我们欢迎宪哥吴主秀！厉害了，见鬼了！厉害了，见鬼了！台中的朋友们，你们好吗？哎呦！ 我今天来主要是，我跟你讲哈，好，你说，我是要来应征五月天的团员的。哎呀，哦，哎呀，见鬼了！哎呀，见鬼了！大家也知道，月有阴晴圆缺，人有旦夕祸福。有时候法拉利跑得再快，也一定要有备胎。五月天总共5个人，如果万一突然间有谁爆胎了？呸！我们都是好兄弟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吉他我也可以来一点。哦，还有一点，我个人还拿过83学年度金曲奖最佳方言男演唱人得主。我觉得我顶你的位置刚刚好而已。原来是我啊！原来就是我啊！没有，但是你有拿过最佳演唱人奖吗？没有，没有嘛？没有啊，就没有啊，没有啊。那 OK 吧？好，这里没你的事了，你先抢。啊，宪哥，谢谢。走啊！啊，走。没有啊，那个还假装要走，后来又说被胃流。宪哥，那我当鼓手可以吗？鼓手啊？哦，因为他也没拿过最佳鼓手奖啊。嘿，嫂子卖饺子，实在好吃哎！撇毛馅多滋味好，实在好吃哎！这个汉子吃饺子，实在好吃哎！嘴里面吃的是饺子，心里面想的是炒子，实在好吃哎！实在好吃哎！来喽！人生不同不同的框架，一串串烦恼烦恼烦恼全忘掉，我再也不要，再也不要委屈自己一秒。一颗心不同不同的框架，一瞬间烦恼烦恼烦恼全忘掉，你甩掉地球地球甩掉，只要越跳越高。我甩掉地球地球甩掉，只要越跳越高。我相信我的真心，最后换来一条绝情。我相信你的爱情，呀你呀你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想你。黑夜来临时候，我会想你。我无法抗拒你给的点点滴滴，该怎样把你忘记？过了是不是？哦，好了，现在搞这么多笑，现在收不回来了吧？还是我们演唱会就一直讲笑话，讲到明年，也可以的。那你们团员之间会互相讲一些荤笑话吗？会不会？不会，不会。不会啊。偶像团体嘛，不方便。偶像团体那活着有什么意思？好，有4个结婚的可以讲。老公跟老婆，他每次要恩爱的时候，就会说：“老婆，我要洗衣服，洗衣机好了吗？哎，洗衣机好了吗？”这样的。有一天他就真的很想要，就看，哎呀，老婆，洗衣机有空吗？老婆，没有啦，洗衣机在忙，等一下。又过了一会儿，洗衣机有空吗？洗衣机在忙嘛，你再等一下。哎，过了一会儿，哎，奇怪，他老婆觉得好怪，怎么就没有声音了？老公，你不是要洗衣服吗？洗衣机好咯。啊，没事，我已经用手洗好了。你有听懂？啊，你们听不懂吗？那底下都懂啊。那平常你自己的衣服会手洗吗？他都自己手洗，这一句比较厉害。对啊。
宪哥，我们都有那个啊 Hitachi， 我们代言的哦，洗衣机，没问题的。你没有代言洗衣机啊？对，没问题。那你整个放到洗衣机里面去洗。